假日不知道要去哪里吗？来六九校园嘉年华逛逛吧！师大的日光大道摇身一变，成为华丽有趣丰富的嘉年华大道，吸引大批的潮流。日光大道走到底。街球、踢球、运球，甚至是挑战平衡感。嘉年华闯关区包含11项闯关活动，还有4项体验活动。只要完成指定关卡，就有机会获得机票、脚踏车、篮球、知名休闲鞋、折价券、行动电源等多项大奖。是要虏获顾客的甜点味。嘉年华副招王庭瑜，现在属于自动机可以动机轮胎。我讲的话，就是两个，可两天各有一张微航的机票和一台脚踏车，就是欢迎大家来三年来第一次参加运动会。然后我刚刚在那里玩完了拔河，然后我又去玩了气味竞赛，然后我就超饿。重点是这里卖很多食物都是没有重复的，所以来这边都会很快乐，而且大家都一直想要逛下去。王庭瑜 ，Don't be afraid， 好吃好看。好玩，校园记者徐志荣采访报道。